咱们这个铜管怎么焊接。可以了，你们一会儿挨个来，挨个练。咱们地暖啊，在咱们停暖之前，咱们怎么操作才能让咱们地暖多用几年，而且风扇器呢也多年不换？首先啊，在明天，比如说要停暖了，头一天呢，把咱们主阀门一关，然后把咱们回路也关了，关了以后。
好不好？怎么判断它缺氟了啊？首先看啊，咱们这儿有一个粗管冰凉，咱们细管结霜，这种情况啊，他说的是粗管，就是这个粗管冰凉是吧？可能是有点凉。这个细管结霜了，就是这个氟已经缺到一定程度以后。呲一下压，我教你们怎么抽空，好不好？咱们在客户家里，这会儿就等于说把空调内外机挂好了，管的线也都接好了，需要抽空。抽空的时候啊，咱们有一个安全阀，加氟的时候用它也好，这样往里拧的话，这个顶针看到没有，它就往前出了。
打，哈哈哈，很好啊。这也是个继电器，看到没有？那个也是个继电器。这个继电器啊，它这两端它是输入220，然后导通以后上下都导通了啊。这个长得不一样，它也是个继电器，这个是2匹的，只有一个压缩机火线它来控制。这两端给咱们内机主板连着的，如果内机送电的时候，这两端会导通。先测一下啊，风明档吧？对，没电是吧？来插上。哎，是不是响了一下？看它通不通啊？哎，这就是通了。如果给客户修的时候插上电以后它没有响声，或者两边不通，你就找是它坏了还是内机没有给这送电，外机不工作。首先检查主板，一般这个外机不工作就是风机、压缩机都没有工作，是不是？上面有单个的风机不转，压缩机不工作了。然后就是找温度传感器，这个是不是温度传感器？这期我没有跟你们讲啊，我们在给客户维修的时候，一般情况下，它这个插头啊，你别乱拔，有的它这个插头拔的时候，主板就拔坏了，看能不能拔掉啊。我曾经有一次拔的时候，把主板老根拔掉了，这就是把主板老根拔掉了，看到没有？它这个应该分离的，看到没有？都等于是把主板老根拔掉了，这不是带着卡扣呢？它抹着胶呢，看到没有？它抹着胶呢。这就是把老根拔掉了，所以我们一般情况下在给客户换的时候剪断线，跟它再接上去比较保险。如果像我这样拔掉以后，它不可装，对不对？你看啊，我们在安装或者拆卸空调的时候，免不了把它提上去或者从上面卸下来，是吧？有一种方法绑起来很好绑，拆的时候也好拆啊。最简单的方法最有效，咱把这个从这个脚的外侧啊兜过来，然后从这儿一掏，重心在这儿了啊！一掏，随后把这个呢跟这儿掏过来，掏过来以后啊，这个在这儿挽一下，怎么挽都可以啊，一下就可以了。这儿留个头啊，然后往上勒，不偏不正，刚好啊，左右上下哪儿都不歪。然后我们放到架子上或者放到床上，拆的时候一勒，是吧？自然它就掉，一拿它就掉了，是不是？今天啊，我给你把这个变频空调工作原理以及它的工作流程给你讲一下，怎么维修，出现哪种故障以后怎么修，然后按照咱们书本上出现的每种现象，怎么去卡电流，怎么加铂，然后高频低频怎么一步一步来，好不好？这会儿咱们通上电了吧？通上电以后啊，现在滴滴刚才室内是不是只有12、3度啊？所以刚才打开外机不工作，只有咱们把感温让它升温以后，感觉室内的温度上升了，然后给外机开始工作了，对不对？如果是有那个电子膨胀阀了啊，在后边了，因为咱们这是节流阀，没有电子膨胀阀，它把那个电子膨胀阀打开以后，同时内外就开始工作了。等咱们佛就开始循环，首先那个自动阀给你们讲过是吧？这个刚出来以后，这个喷到咱们自动阀最上端，是不是啊？然后再经过一侧，直接流进咱们外机冷凝器，对不对？然后直接又通过咱们毛细管或者是节流阀，有的是那个电子膨胀阀，直接流进。哎呀，这个很凉是吧？来摸一下来，是不是上头凉，下头不太凉啊？
一会儿就凉了。然后这会儿又回来了，回到这儿以后又流进那个自动管，最后又流进咱们机械分离器，又一圈又回来了。这是不是制冷的原理？咱们这样，从第一个不通电，好不好？不通电检查电源，这个检查的排查路线都知道吧？首先电源，然后保险，然后下一个主板显示器。如果显示器不显示了，看咱们主板和这显示器那个导线有。明白了没有？咱们这会儿让你们玩用表量一下什么是跳频电压，好不好？你看啊，每一个亲自动手过来量一下。你看啊，你先等会儿，它是显示 AC，AC 是什么？交流，交流就是这个棕色的和这个蓝色的啊，220，对。这个牌子不一样啊，数值不一样，方法是一样的，发现没有？如果我们装机的时候，这里边都是脏东西，是不是掏也掏不干净啊？然后把这个冲一下，来，你开吧，慢慢冲啊。对，轻点，轻点啊，轻点，轻点。我去，它能这么紧？噗，好，行了，行了，它朝外扑出来就可以。把下边那个啊，哎，给让它出一下。哦，这样的，是，对。如果只有脏东西多的话，让它噗就可以了。我讲一下这个弯道遥控怎么调啊，也是咱们平时生活中空调坏了以后最简单的一种方法。这个书上没有啊，有一种白色的，还有一种是绿色的，是吧？哪种的它都一样。每一个空调它是品牌不一样啊。你看这个盘面上写的什么？海信、科隆、志高、TCL， 是吧？
非常简单啊。咱们空调啊，不管是定频的还是变频的，它到夏天最容易出的毛病就是内机呢吹一会儿冷风又吹一会儿热风，这种情况啊，一般都出现在外机，内机它毛病基本上不多。首先我们判定一会儿冷一会儿热是怎么回事，是在冷风的时候压缩机是工作的，而热风的时候压缩机不工作了，是吧？就要找压缩机为什么要不工作。一般情况啊，它有 N 多种情况。第一呢，是我们外机的这是第一个现象。今天再给大家讲啊，咱们不管是定频的还是变频的空调发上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第二种原因。如果我们佛压在低的时候啊，正常情况下咱们高压低压还是非常凉的。如果发现咱们佛压低的时候呢，那咱们内机吹的风相对来说温度也会升高，那么咱们低压管就粗管空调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第三种原因，如果氟多了以后啊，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为什么呢？当我们的氟超过它的压力值以后，咱们压缩机呢，它压得非常沉，那么它就会拉高电流，拉高电流以后，它压不动，是吧？它再拉，这样的话，它自身就会发热。发热以后，咱们压缩机顶头都有它下温器，超过120度啊，114度、112度。根据咱们的压缩机是哪种准锐的，是22的氟、32的氟、410的氟，它那个下温器的温度不一样。当达到它的数值以后，它就停了。这会儿呢，咱们室内出的就是热风或者温风。当咱们温度降下来以后，它又开始工作了。工作一会儿呢，因为氟高，拉电流拉得多，所以呢，压缩机一会儿就又升温了，升温以后就又停了。这会儿咱们内机就会出现一会儿冷一会儿热，一会儿冷一会儿热啊，电压高电压低都会出现这种情况。还有几种情况，咱们下期再说。在咱们平时啊，咱们内机一会儿冷一会儿热，除了以上4种情况，还有一种情况啊，就是我们压缩机老化了，内外机什么都正常啊，就是咱们那个一会儿工作一会儿就停了，压缩机工作一会儿就停了，就发烫。咱们可以用电流表卡一下，它老化以后呢，电流也会升高。咱们这种方法啊，没有很好的方法。有一种可以缓解的，就是把它的氟压呢稍微降一下，比如说22的氟啊，可以把它降到3个或者3个多点，屋里有点凉气儿，但是这个只能降低它启停的频率，不可能完全的让它不启停。所以说这种情况，咱们最好跟客户说更换就可以了。但是如果客户要不想更换的话，那就没法了，只能把它氟压降一下。平时应该20分钟或者半小时就停了，有工作了，这个时候就会达到1个小时或者1个半小时。这样的出的风没有以前凉，其他就没法了，就只能换了。